下来我们要跟大家说的这个事儿啊，其实，在秋冬季节，很多人都会经常发生啊，就是这个咳嗽。这咳嗽是特烦人哈。对，比如说呢，咱们说着话，突然咳嗽了，这节目还怎么主持啊？还有很多老师啊、售票员等等需要说话的职业，其实就是所有的人一咳嗽都挺难受的。所以我们最近有位热心观众啊，他恰巧就是这种情况啊，他是经常的咳嗽，而且到了冬天啊就格外的严重。但是在今年冬天，他正好找到了一种方法啊，还把这个咳嗽还给治住了。这阿姨啊，高兴地告诉我们说，这方法特神，神在哪儿呢？它是啊，不用花1分钱，用咱平时扔掉的这废料就能解决问题。到底什么东西这么神呢？这1分钱不用花还能治大病的方法，它究竟是什么呢？我还真是挺纳闷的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来到了阿姨家的楼下，咱们赶紧去看一看吧。其实我这方法呀，特别简单，而且呢还特别便宜。你看，就是这个。这个是什么呀？好像是什么东西的把儿。我们再把这个拿出来，您这回看清楚了吧？它其实啊就是茄子把儿。我们都知道这茄子对身体的好处是特别多，但是茄子把儿能治病啊，我还是头一次听说。它真的管用吗？是啊，这茄子把儿我们平时做菜都给扔了。刘阿姨，您用它就能把这难缠的咳嗽给治好了？您不是忽悠我们吧？真不是忽悠。这一入冬啊，我都用了1个多月了。你看现在一声咳嗽都没有。这个以前呐，我连想都不敢想。据阿姨说，她以前一到冬天就特别爱咳嗽，吃饭睡觉都非常受影响，有时候感觉自己这肺都要快给咳出来了，吃了不少药也没治好，有时候只能靠喝水往下压一压。后来呢，我回来上老家，听的人说呀，这茄子把儿呢煮水喝呢能治咳嗽，我呢就有病乱投医，回来就试了试，而且还真管用，还真止住了。您看，阿姨一说到这茄子把儿，显得那叫一个激动。虽然它确实治好了您的病，但是我们还是得去问问专家，这个偏方真的有那么神奇吗？茄子把儿对于治疗肺热咳嗽呢有一定的疗效，因为在中医里头呢，茄子把儿是性寒的，所以它有清热解毒的作用。另外呢，古代的一些呢民间的小方子里呢也用过茄子把儿，属于对症下药。原来这茄子把儿呀，它在古代的时候就已经被人使用过了，而且呢还得到了专家的肯定。那么这平时被咱们扔弃掉的东西，它究竟是怎么使用的呢？这个方法呀特别简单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3个茄子把儿。为什么用长茄子？因为长茄子啊比较好洗，圆茄子呢不好洗。接下来我们把茄子把儿放到冰箱里冻上5、6个小时，一定要冻透才行。茄子把儿呢冻一下呢，是为了更好的增加它的寒性，起到一个清肺热、化痰的作用。古代没有冰箱呢，可以在冬天呢，搁1晚上，冻1晚上就可以了，增加它的寒性了。冻好之后，我们把它直接放在开水里煮上5分钟就可以。您现在肯定担心这煮出来的水的味道，这不，我们主持人孟潇先帮您尝尝。这茄子把儿煮出来的水啊，味道还可以，你可以早晚呢各喝1次，对于冬季肺热引起的咳嗽呀，帮助是很。希望网友看到视频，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，多一人看到就能少一份伤害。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德。